大家好，我是星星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您帮我点个小爱心，有你的鼓励就是我最大的动力。无论什么年龄，我们都要有一颗养生的心，再也不敢随便熬夜，这是承认自己上了年纪，但没了健康，一切都是浮云。说起24小时工作的器官，所有人第一反应都会是心脏。其实除了心脏，咱们体内还有一个劳模，这个劳模不停的24小时在过滤代谢废物。任何进入人体的废物，如饮食、空气、我们使用的食物以及代谢所有产生毒素，都会通过肾脏。肾脏一年365天，年复一年，日复一日，人体的肾脏不断地为身体排毒，好比人体的净化器。但事实上，肾脏也需要排毒。家里我们用净水器的都知道，用久了上面都是污垢。但事实上，肾脏真的是需要排毒，因为上面全是脏东西。我们全身的血液每小时经过肾脏20次，一旦污染毒素过多，就会造成肾脏负担太重，从而导致肾脏功能退化，不但细胞外的水分得不到正常调节，人也会出现水肿，酸碱平衡也会受到破坏。6种信号是肾脏在求救。当身体出现下面6种情况时，千万要注意了，肾脏在给我们发出求救的信号。如果一旦忽视，将会对肾脏造成不可逆性的伤害，甚至会引发尿毒症。1. 容易疲劳，身体内的毒素消耗了肾脏的能量，肾脏提供的能量减少，于是出现疲劳、四肢无力等症状。2. 女性月经量少或者经期短、颜色暗，月经的产生和消失都是肾功能是否旺盛的结果。如肾脏中有很多毒素，经血就会减少。水肿，肾脏管理体内的液体运行，肾脏堆积毒素后排出多余液体，能力降低，就出现了水肿，尤其是在早上很容易出现浮肿的现象，尿液浑浊有泡沫。尿液的清澈与否及泡沫多少，都很直观地判断肾脏的健康问题。而肾脏一旦出现问题，就会与肾炎、肾结石的肾功能衰竭等疾病直接相关，严重的甚至威胁生命。若小便泡沫突然变多，长时间不消失，说明尿液中排泄的蛋白质较多，尿液颜色呈现浓茶色、酱油色，浑浊如淘米水时，我们就要引起重视了，也说明你的肾脏出现了问题。这些问题我们可以通过食疗提前做好预防。香菜就是我们最好的小帮手了，它可以帮助我们排毒。6. 脱发或者白发增多，中医认为肾藏精，其华在发，而头发的营养来于血。肾藏精，精生骨，而髓造血，所以头发的生机根本还是在于肾。头发失去光泽，很早就出现白发、脱发等症状，都有可能是你的肾脏出了问题。再来，我们准备少许的木耳。木耳不仅滑嫩可口，滋味鲜美，而且营养非常的丰富，含有蛋白质、脂肪、碳水化合物，有胡萝卜素、铁、钙、镁等多种维生素及矿物质，既能补充营养，也能促进消化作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一块生姜，来一点食用盐，利用盐的摩擦力，我们把姜的表皮可以充分洗干净。姜不但是我们的调味品，它还有药用价值。生姜可以促进食欲，生姜可以刺激胃黏膜，促进消化，改良胃口，增进食欲。有第二点，姜可以温中止呕，生姜含有丰富的姜酮、姜辣，生姜补充这两种元素可以有效止住呕吐。姜还可以醒酒，
醒酒浆含有丰富的钾元素，又带有刺激性的香味。醉酒的人吃生姜可以清洗头脑，保持情绪平稳。话说男子不可百日无姜。接下来我们准备半块苦瓜，洗干净的苦瓜还有里面的瓜囊去掉，瓜囊去掉的话就没有苦涩味啦。然后就改刀切成块，也可以切成片也行，根据自己喜欢。苦瓜可以促进肠道蠕动，促进消化，大便不畅的人群适当的食用苦瓜来改善便秘的问题。苦瓜中含有皂苷，具有降血脂、降血压、降血糖、抗肿瘤、防骨质疏松，能提高人体的免疫保健功能。再来，我们准备一个干净的砂锅，把纯净水倒入砂锅中，要加入1500毫升就可以了。再把姜放入砂锅中，接下来把苦瓜加上去，这时候要开火了，先开大火，再来我们再把木耳放入砂锅中一起煮，三样一起放到砂锅中煮大概15分钟左右。您看到这里啦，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推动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动动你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或者在视频下方留言，非常感谢你对我的支持。就这样，我们要继续的煮，要把姜、苦瓜、木耳的营养煮出来，才能有达到更好的效果。现在医学认为香菜具有促进血液循环的作用，研究发现常食用香菜可以消除血液中有害物质，并且香菜和生姜一起煮水还可以解表寒、预防感冒、润肺止咳、补肾助阳，对身体非常有好处，也非常多。所以需要的朋友一定要收藏此视频，在你需要的时候可以帮到你。煎煮的差不多啦，我们把香菜加入砂锅中，香菜根我们不要去掉，香菜根的药用价值更高。香菜根含有丰富的挥发油，有利于促进消化液的分泌，增强食欲、健脾开胃的作用，能缓解视力疲劳。重要的是它能加快我们的血液循环功能，快速的帮我们身体排出有害垃圾。有风寒感冒的朋友也可以用香菜头加姜来煮水，有风寒感冒引起的头痛鼻塞也是有不错的疗效哟。再煮2分钟就可以了，我们只要盛到它的汤水来喝，就能帮我们的身体洗一个澡了。有需要的朋友，我们一个星期可以喝2到3次，喝完以后整个人都非常的舒服。这个汤不仅能帮我们的肾脏排毒，也可以帮我们全身血液循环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，或者有更好的意见或者建议，我们一起探讨吧。点击下方我的头像，还有更多视频哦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啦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